刮大风就去逛商场，想着去香奈儿领翻小卡抽中的镜子又失败了，但是吃了美味汉堡和披萨。吃得干净才能瘦，所以呢给自己煮了2颗鸡蛋。之前煮鸡蛋老忘了把鸡蛋洗一洗，今天记住了。今天是个周末，为什么浩哥不在家呢？因为他去加班了。今天来浅尝一下草莓牛奶，娘家大食堂拿回来的草莓洗洗给炫了。清明前后北京竟然又大降温，现在感觉天气好冷呀。今天的草莓牛奶用微波炉热一下，简简单单又是丰盛省事的一餐，配上了几个萨琪玛，在我的橱窗里就有，特别划算，19块9 100个。鸡蛋蘸这个酱油吃老好吃了。萨琪玛的话3口2口我就可以吃完一个，一口气炫完1整杯牛奶。我爱吃奶油草莓，吃饱喝足，边晒太阳边看书。浩哥回来我们就出去玩，所以我准备化一个大全妆。今天我就想着去领香奈儿的小镜子了，外面天气特别好，但是风特大，所以去公园的话也不是很好。我服了，它坏了。这个颜色其实真的很自然，很好看，但是它这个也太不结实了不。有姐妹说我贴的那个假睫毛不太好看，今天偷懒就不贴假睫毛了。浩哥这个懒蛋，眼罩一直都没洗，我拿100摄氏度的水给它烫了烫，之后再给它洗干净。手套不能再晾在阳台上了，全都晒裂了。我花了好多时间挑选做柠檬茶的工具，买了一套，所以呢我准备冻一点冰，等工具都到了，还有食材，就在家里自制柠檬茶，再也不用花钱出去喝了。不学不知道，外面10几块钱一杯的柠檬茶，竟然自制这么简单。走，去香奈儿领镜子，冲！浩哥上次就去领了一回，没有，送了一个这样的水。今天的话我想着怎么着也得有了吧，听浩哥说周末就来货了。虽然今天天空异常的晴朗，但是风实在是太大了，吹得脑瓜仁都疼。浩哥不认识路，随便到一个门口就停下来了，结果这边离那块太远了，我们又重新走到那边的门。泡玛特17号的话可以领生日礼物，现在再来早就发光了，人家当天都被抢空了。糖葫芦那个茉莉是北京的限定，海贼王和拉布布联名有点搞笑，哭娃竟然还有捏捏。来看看有没有我喜欢的洞洞鞋，还有现在这个脸基尼特别的火，这个的话是蕉下他们家的，有带帽檐的，还有不带帽檐的款式。别忘了正事是来这儿领镜子，又白来一趟，又没领着，但是又给了水喝，给了2个水。浩哥说不知道，以为这块是领水站呢。这巧克力都卖的好贵呀。浩哥又想去买宝可梦的卡了，所以我们又转战了西北万万相会，他挺美滋的，又买到了1盒卡。太饿了，来吃必胜客。其实我挺不懂的，就那种纸卡片为什么卖那么贵，有的都被炒的特别高，比发售价还高呢。我最喜欢吃左边的这个大汉堡了，简简单单又是丰盛省事的一餐，除了2个汉堡还点了一个双拼披萨，继麦辣鸡腿堡以后第2款爱吃的汉堡。披萨也上来了，这2款我都爱吃。浩哥切一块披萨宛如在这儿挖煤，我都服了。西餐虽然量看着不多，但是随便吃2口就饱了，因为热量特别高，有点烫，所以这些披萨仿佛在我嘴里炒菜。居然能是一个汉堡和2个牙披萨，之前在中午没吃。我中午吃了2个鸡蛋，还没吃。把买的东西放回家里，我们又出发了，准备去麦当劳吃甜筒。抢的秒杀，1分钱1个，我和浩哥一人抢了1个。28号超级合生汇西区开业了，今天呢我们来转转。这个地儿就是之前的昌平永旺。一进门，浩哥就带我去看潮红鸡了，看看这个新店开业有没有什么合适的活动。看了就是让人心塞，比我买的时候便宜不到800块钱吧。为什么会便宜呢？因为商场新店开业，950元团1000元，可以用5张券。然后还有就是人家克减140，我当时买的时候是克减100。千叶和周六福一直跟那吆喝，好像740多每克。逛金店我没有拍，因为就跟那光看光逛了。一进去各种 IP 的一个快闪店，这块就是蓝胖子、哆啦 A 梦，就这样的小餐盘适合小朋友，浩哥肯定不够吃。盲盒的话我喜欢哆啦咪，但是他抽到的几率比较小，所以我就不赌了。今天我问浩哥知道这个兔子是谁吗？他竟然认识。我都没看过《疯狂动物城》这个动画片，听说上海迪士尼热力追踪就是他们的故事。现在的金价是越来越贵了，我还是不买了。金饰的话我肯定是够戴的，就很多款式我都有。身边有姐妹人家也攒金条，但是金条的话我和浩哥没有攒。我总感觉这块装修的不是很高级，估计还没有搭建好吧。这块就是新店开业的一个活动，出门就是这个穹顶。总之现在超级合生汇更大了，估计去逛腿都得走细了。1分钱的冰激凌终于吃上了，不能浪费我那个券儿，也好不容易抢的。浩哥也抢到了一个，又是简单幸福平淡且快乐的一天呀。明天去环球影城玩。不瞒姐妹们说，今天逛了4个商场，太夸张了。浩哥还想去海淀大悦城呢，被我拦住了。